始喽。好，思婷，谢谢。各位点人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浅显，大家晚安。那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现在我们就开始了哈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三世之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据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梭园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梭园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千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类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魂魄接地神。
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逢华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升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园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耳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熟练1遍神通大，10练2遍得超生，10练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10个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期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悟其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意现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本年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实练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实练佛来救，朵朵今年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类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摄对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
舍己造其遮日月，火顶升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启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尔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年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10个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灰轻，灵宝齐如迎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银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意现，周原显化在府东。南北两极言中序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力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逢华显神通。舍己造其遮日月，火顶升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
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觉内行入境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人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。洪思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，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诸天仙佛菩萨，诸天仙佛菩萨，慈悲波转，慈悲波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保佑众生，保佑众生，万物生命安全，万物生命安全，四手自导，四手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忏悔文，忏悔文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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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文师德，各位点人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浅显，大家晚安。后学就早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感恩副领任慈悲，感恩副前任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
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